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12月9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静老师。今天胡适走势可以说让广大的金融消費者大失所望。本來昨天有點小小的放量上攻，是吧？感覺今天應該向上突破一下，哪知道今天上午走的疲軟，下午直接跳水。A 股三大指數漲跌不一，指數午後下挫。總體來看，個股呈普跌態勢，截至收盤，滬指報3909點，跌 0.37%， 深圳成指跌 0.39%， 創業板指數漲 0.61%， 成交量又萎縮了，率不過3秒，只有昨天一天超過2萬億，今天只有 1.9 萬億，比昨天少了1300億，下跌的是3801家，上漲1280家。跌多漲少，這個歡樂啊總是短暫的。昨天散戶多說的那3五斗還沒有捂熱，今天恐怕又是如數鳳還了。無論從哪個方面看，感覺現在胡適進入了一個垃圾時間。我們還是看看外媒是怎麼誇胡適的，反正又不要錢是吧？隨便吹。這個摩根士丹利基金說，當前 A 股、港股仍處於中低分位估值，全球資產配置空間穩步提升。摩根士丹利基金相關人士認為，當前 A 股和港股當前仍處於中低分位估值，盈利由鈍化見底轉向修復定價，在紅利與現金流因子基礎上配置中高端製造行業是具備結構性機會。考慮到人民幣計價資產在核心通脹溫和、利潤率修復與對美元資產低相關加持下，兼具分散風險與抗擾動屬性，全球資產配置潛在投資空間穩步提升。老規矩，外資啊只負責這個打雷，不負責下雨，只負責吆喝啊。大家也恐怕也知道了，最近召開了一場重要的會議，就是頂級會議，1年要開一次的。在這個會上，細心的網友發現跟往常所不同，這次房地產、股市提的都非常少。這次強調要跨週期調節，逆週期調節咱們好理解，跨週期調節實際上說不會再出急救措施，就說的委婉一點，咱們說的比較通俗一點，就是不會突然來個猛藥，而是你任何措施要着眼長遠，這叫跨週期，那不是着眼今天或者2026年上半年2020年1季度要怎麼樣，不是了。它要跨週期，那恐怕就是從2026年、2027年、2028年，你要看長遠。這個市場解讀是不會有什麼利好出來，無論是股市還是樓市，別指望着出大招、大力出奇蹟。炒房的、炒股的，你就死了這份心吧。胡適現在搞到3000多點，他已經完成任務了，基本上就這個意思。胡適不能讓他垮了，但是確實也沒指望胡適這盤菜能管飽。正好這2天私募基金排名出來了，資產規模100億以上的私募，我看了一下，好像這個幻方量化排前2名，50%幾的盈利，大型收割機。幻方量化排倒數第一的是誰？就是林園，他居然整個的是虧幾%，人家都是掙50%，沒有50%，有30%、20%，林園這個是倒數第一，他是虧幾%。這可是牛市，你作為私募基金，你還虧錢，這個說不過去是吧？這個林園他拿的都是些什麼股票？就是所謂的消費，茅台、白酒，還有藥。很可惜，這次所謂的牛市，指數牛市，恰恰繞過了這些老燈股。所以林園他管理的這個私募基金，像極了那個上海的建功爺叔，人家好歹是參與了牛市，他們是在這個市場裡面躲牛市，也不容易。知名投資人林園今日現身片仔癀2025年第一次臨時股東大會，記者問其是否還堅持片仔癀股票一股不賣，林園回應稱：“我賣它幹什麼？”他還表示：“我覺得片仔癀這是好東西，找不到。”這個腔調和上海建功爺叔如出一轍。有人問這個建功爺叔：“你還看好這個上海建功嗎？”爺叔把眼睛一瞪：“我怎麼不看好？對吧？現在一如既往的補倉，堅定看好它到4塊到5塊。我不能說這個上海建功到不了5塊，不一定。但是爺叔能不能解套，跟這個上海建功能不能到4塊5塊，其實沒什麼關係。
曾經上海建工到過3塊8毛8，他也沒跑，他会堅持4塊。我可以肯定，上海建工真的到了4塊，耶稣恐怕也跑不动。为什麼呢？這就是散戶的悲哀。除非是上海建工突然一夜之間或者短時間內拉到4塊5塊，而且在那不動，就在4塊5塊那兒挺着震盪，這個時候讓他有足夠的時間考慮是賣呢還是不賣，在這權衡，這個時候他才有可能做出決定，我賣了，否則他是不會賣的。散戶都这樣，既吃不記打。不要說散戶，實際上人性都是如此啊。不見黃河不死心，不見棺材不落淚，見了棺材他也不落淚。你看看林園跟上海建工元素不是一樣嗎？到現在捂着茅台他也不撒手。片仔癀也是，片仔癀我对他了解不多，我記得有时候有人算过，那个片仔癀比黄金還貴啊，有點人印象，不知道那是什麼藥，管什麼用的。茅台的底在哪裡？誰知道？我為什麼說這是散戶，這是人性決定的？所以我一直不提倡散戶炒股，只有一種情況下能賺錢，就是慢牛。什麼叫慢牛？漲2步，退1步，就這麼緩慢上漲。你只要今天上的車買的，你過幾天賣肯定貴，肯定漲了。你想犯錯誤都犯不了，再笨再蠢再貪你也賠不了。為什麼？因為你後面的總比前面的貴一點，這叫慢牛，它不是猴市上蹿下跳的。即便是那種慢牛，也不能說100%的散戶都能賺錢，只能說絕大部分能賺錢。但是我們現在是猴市，是靈活博弈。我們從去年9月份到現在12月份，這個牛市持續了14個月，有多少人賺錢呢？大家看視頻。這個跟劉繼鵬老師對話的叫梁宇峰，這可不是我編造的。這14個月牛市也只有一半散戶是賺錢的，還有一半散戶是賠錢。也就是說，你是去年10月份入市的，到現在一半人是賠錢呢，這可不是牛市嗎？還有一半人賠錢。如果你要拉長看，從2020年入市的到現在，那90%人在賠錢。雖然經歷了一個牛市啊，如果你是2020年年底入市的，90%是在賠錢的啊，只有10%的人是賺錢的，而這個10%的人，你只要不離開，你總有賠錢的時候。只要你不離開這個賭場，很難說你真的賺錢了。中新經緯報道說，2025年就是今年 A 股慢牛迎來新突破，科創浪潮席捲市場，上證指數衝上4000點，89家公司年內分紅超10億元 ，A 股496家公司年內股價翻倍。A 股一共是5000多家上市公司，那也就是將近8%的上市公司股價翻倍了。即便在這種背景下，依然有一半的散戶是賠錢的。講兩個這個好消息，對金融消費者來說比較提氣的。財新網獨家獲悉，由中信建投保薦的紫金存儲科創板 IPO 第一大案欺詐上市已經宣判了。財新獨家獲悉，鄭牧、羅鐵威、李艷霞3人最終被認定為紫金存儲案的主犯，數罪並罰，並分別判處執行7年半、7年和6年半的有期徒刑，並各處罰金50萬元、40萬元和30萬元。另有7人被判處2年至3年8個月不等的刑期，其中只有1人適用緩刑。作為被告單位，紫金儲存也被判犯證券欺詐罪，判處罰金3700萬。證券欺詐上市，這回要坐牢，坐7年再罰款。我感覺牢坐7年差不多，但是罰的還是有點少，應該是傾家蕩產。這是欺詐上市 IPO 第一大案被查出來的。那這個財務造假還是財新網報道的，這個咱們以前節目也介紹過，叫康德新造假案，40名被告需應訴，超8000名散戶索賠41億元。坐牢歸坐牢，這還賠償，這個就是康德新財務造假。
備受市場關注的康德新證券虛假陳述責任糾紛案迎來實質性進展，蘇州中院受理該案已逾1年。近期各被告相继收到应诉通知書，距離正式開庭審理更進一步。12月8日盤後，康德三他現在已經到3板去了，退市了嘛？發布公告稱，公司於12月4日收到江蘇省蘇州市中級人民法院送達的应诉通知書，胡菊林等康德新股票投資者作為原告，以證券虛假陳述罪責任糾紛為由提起訴訟，向康德新索賠金額高達41.39億元。除康德新外，就是公司之外，被要求承擔连带賠償責任的被告多達39名。這份名單囊括了康德新10任高管、控股股東及其2家子公司、產業鏈合作方，同時北京銀行以及北京銀行西單支行、瑞華會計師事務所、德恆律師事務所、恆泰長財證券、聯合信用評級等中介機構均在列。北京銀行已於12月5日晚間公告確認收到上述應訴通知書。曾經咱們2級市場叫1000億白馬股的康德新，原來是靠造假、財務造假，後來被查出來退市。但是這裡面故事很多，傳奇也很多，很多陰謀論的等等。這個咱們重點不是說這個，咱們重點是說哪些人也倒霉，參與造假的這些人怎麼賠償這些散戶的損失，一個都跑不了。康德新這家公司，當然這公司現在成了個殼了，估計沒什麼資產，41億他也賠不了，不要緊。原來的高管39個人，董事、監事、管理層，統統的，還有那些獨立董事，你都得跟着後面賠錢，叫连帶賠償責任。這41億，這康德新他是個空殼了，估計賠不了，那你們賠還沒完。你說這些個人能賠得起41億嗎？把它刮一刮也沒多少錢，反正得賠，應該都是傾家蕩產。那券商、銀行、律師事務所、會計師事務所，甚至還有評級機構，只要跟康德新業務有關的，統統的負連帶責任。你這個會計師，你審計機構你怎麼出的報告？他財務造假，你不承擔責任嗎？所以你也得跟着後面賠，負連帶責任。律師事務所也是的，你給他出法律意見書，你以為胡出的是嗎？一份法律意見書10万、20万的不收，你也得賠錢。券商、恆泰長財證券，你看看一网打盡，就連他的開戶行也得跟着我們賠錢。我有印象，北京銀行好像是因為審計的時候是你的賬上餘額，北京銀行可能出具来說，当然這個双方在扯皮，就是你賬上才顯示有5個億現金，實際上銀行賬上沒有，或者是臨時湊出來的，不知道從哪兒挪來的，百賬顯賬的，銀行就給他出具了一個確實有這麼多錢，那人家審計就認為對了，他賬沒錯，那你北京銀行也算是配合造假，那你也得跟着賠。還有一個評級機構，你給康德新評級，投資者說了，我就是看了你評級買的，你能胡評嗎？瞎評，一樣賠錢。所以我的意思是什麼？這個康德新或許有很多不可告人的秘密背後，但是不管怎麼說，像這樣一网打盡，而且41億就得由他們來賠得他們傾家蕩產，把它變成一個不是資本市場的一個典型案例、標杆案例，讓那些造假的人、配合造假的人不敢。他这个连带責任，具體說你分擔多少幾%、10%、50%的責任，這個因為法院還沒判，不知道。按我的估計，上述這些被告的這些個人，還有律師事務所，應該全部要破產。但是北京銀行還有什麼恆泰長財，因為他們家底厚，未必會破產。比如說我這是舉例子，判這個北京銀行要承擔20%的責任，那你就賠8個億，8個億他給得起。就這個意思，或者是10%的責任，那你就是4個億。瑞華會計師事務所呢，恐怕也承擔20%的責任，8個億他賠不起，他就破產嘛，關門。你那些個人承擔1%的責任，就是多少啊？4000萬。那39個個人把家產刮一刮，有4000萬嗎？現金？你那個房子現在賣掉也不值錢，對不對？車子也不值錢。所以我覺得這個案子還是比較提氣的。也就是說，上述我認為除了北京銀行，還有這個券商，剩下的涉及到的個人和這個企業都要破產，只有這樣才會讓那些造假的、配合造假的不敢。上面所說的人一個都不冤枉，沒有一個冤枉的，因為造假需要他們配合，千萬不要說他不知道，不可能的。那造假一定是系統性的，你說一個人造假造不了。我們再看中國經營報報道說，一宗併購踩5個雷區，引4張罰單，上市公司、標的公司、中介機構、內幕交易者
合計被罰沒5135萬。近日，安徽證監局接連開出4張罰單，罰沒總額高達5135萬元。值得注意的是，上述處罰都與復煌鋼構擬收購中科世界100%的股權交易有關。雖然復煌鋼構已主動終止該交易，但證監部門對涉案各方的聯動追責並未終止。實際上涉及什麼？這個行政處罰決定書顯示，復煌鋼構要增發募集現金幹什麼？購買就是收購中科世界100%的股權，向股民募集資金去買那家公司去。結果這個中科世界它的財務是造假的，標的資產权屬狀況存在虛假記載，關聯交易存在重大遺漏。這裡面又涉及到誰呢？不僅涉及到中科世界、復煌鋼構財務造假，那同樣會計師事務所難逃干系。這個叫天健會計師事務所出具的中科世界2023至2024年年度審計報告存在虛假記載，被罰款250萬。金正資產評估有限公司出具的中科世界資產評估報告存在誤導性陳述，被罰款250萬。接受中國經營報記者採訪的專家表示，併購重組領域一直是財務造假、內幕交易等違法違規行為高發區。但是像復煌鋼構這樣一個併購事件中集中了財務造假、關聯交易遺漏、股權代持隱瞞、中介失職、內幕交易等問題，實屬罕見。他把所有的能犯的錯誤都犯了一遍，這兒集齊了，打卡來了。說不好聽的，這個處罰還是相對輕了一點。這就是咱們的資本市場的一個現狀。結合剛才劉繼鵬他們說的，你說散戶想賺錢多難啊。我們再看看這個胡锡進老師是2020年以後入市的，賺錢的散戶10%裡面的一份子，他應該是賺錢的，所以他的心情很愉悅。他這2天我看他發的微博，去內蒙旅遊去了，說老胡的旅行像一支箭穿過了中國歷史上極其厚重的武川鎮。他說歷史荒涼地躺在陰山北麓這片原野裡，知道武川鎮的今人肯定沒有聽說過陰山南麓敕勒川人多。武川鎮是北魏的邊塞，北魏像是中国歷史的邊塞，與前後的汉唐一比太寒酸了。武川縣直到幾年前一直是內蒙古貧困县，除了9位皇帝的武川鎮，沒有給1500年後留下任何彎腰撿得起來的旅遊價值，齒因金貴，這好像不太公平。去發達地區稍有講究的一座廟、一個門樓、一個傳說都被配以絢麗的敘事，並且被買賬。而在不發達的北方，一座古城可能先有訪問者，修個博物館也是內循環的自娛自樂。在北方着迷行走又感慨萬千的，大概都是中老年人。相信今天的年輕人都会在老了以後也愛上北方。無論如何，讓我們一起如此偶爾地向武川鎮表達一次敬意。正是從這裡為起點，亂世梟雄宇文泰通過一系列以少勝多的征戰和開創性軍政改革，奠定了北周甚至之後隋唐大一統的基礎。胡锡进老師跑到內蒙武川縣去访古去了。武川县我是了解一點的，我沒去過，但是我認識不少武川县的在當地投資的、搞企業的。武川那個地方銀礦多，要不然他一說我知道，但是他那個银礦品位不高，都是那個叫鸡窝礦，開採價值低。胡锡进老師跑那去了，大為感慨。實際上我倒是建議胡锡進老師要去一趟唐努烏梁海，對吧？也就是图瓦共和國啊。那现在人家免簽了，对不对？胡锡进老師完全有理由去一趟，在那兒感慨一趟，又不遠。或者去一趟貝加爾湖，看看蘇武牧羊的地方，領略一下當時什麼叫強悍。這我估計胡锡進老師下一步很有可能就要去圖瓦，去那兒去參觀去。好，這期節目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